A 梦，帮帮我啦！你看这些柜子里面冬天的厚衣服、厚外套，都是柜子里面霉霉的味道。我想要洗过再穿，可是洗衣机没有办法一次丢进去。不是啊，大雄，你不能一件一件丢吗？家里的洗衣机有洗脱烘，现在丢晚上就干啦。不行啦，这样子我会做不完作业啦。可不可以？你本来就没在写作业吧？帮帮我啦，拜托嘛！大雄真拿你没办法。放大灯。现在我来把洗衣机放大。哇，洗衣机变大嘞。可是哆啦 A 梦，衣服太多，没有办法一次塞耶。你应该是要拿缩小灯把衣服缩小，才可以一次塞进去洗吧？哦，大雄，这样子把衣服洗好之后，我们还不是要把放大灯拿出来，把衣服恢复成原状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变出2台？一台洗衣机，一台烘干机，这样子叠起来也不会占什么空间啊。哦，大雄，凭你的智商，我真的很难跟你解释哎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上下堆叠的话，洗衣机上方的空间不是就被占去了吗？而且你要能洗能烘大量衣物的话，机器也会比较大台。如果叠在上面，我按不到上面的机器的按钮的话，怎么办呢？而且你想想看哦，最后你把衣服洗好了，你也是要把衣服取出来，放到上面的烘干机，这样不是也占据你写作业的时间吗？哦，对耶。这样子，我洗好衣服之后，还是要再跑一趟过来烘衣服。而且，如果是只有3公斤以内的轻便衣物，比如说你早上要吃的裤子，还有超快速的洗程，只需要98分钟就可以完成洗脱烘全部的洗程，等于你出门前它就洗好，马上可以穿上啦。哦，哆啦 A 梦，这台洗衣机你一定有更新了什么新功能吧？拜托告诉我啦，教教我嘛！你呀，一定又想在静香他们面前炫耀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这台洗衣机呢，搭载的是热泵烘干方式，不仅能够用60度的低温烘干衣服，既不伤衣料，还可以更节省能源。而且全部行程结束之后呢，它还会自动打开洗衣门，保持内部空气流通，减少湿气，有效的降低衣物闷住的霉味。哦，最后啊，它还搭载了潮洗净 Plus， 包含洗衣机门的橡胶圈跟桶槽，里里外外都能够全面清洁。大雄，你怎么又在洗衣机上面看 YouTube 啊？嘘，小声一点啦！这个功能妈妈他们都还没有发现。